앞에서 나온 내용과 같은 질문을 상대에게 되묻거나 상황을 물을 때 사용한다. 진행을 나타내는 那 와 구별한다. 구독과 좋아요 누르고 갈게요. 我很好，你呢？ 나는 잘 지내. 너는? 我很好，你呢？我很好，你呢？我很好，你呢？我的手机呢？ 내 휴대전화는 어디 있지? 我的手机呢？我的手机呢？我的手机呢？老师呢？ 선생님은 어디 계세요? 老师呢？老师呢？老师呢？明天的会议呢？ 내일 회의는 어떻게 됐나요? 明天的会议呢？明天的会议呢？明天的会议呢？我的咖啡呢？ 내 커피는요? 我的咖啡呢？我的咖啡呢？我的咖啡呢？你哥哥呢？ 내 형은요? 你哥哥呢？你哥哥呢？你哥哥呢？你的座位呢？ 내 좌석은요? 你的座位呢？你的座位呢？你的座位呢？其他人呢？ 다른 사람들은요? 其他人呢？其他人呢？其他人呢？你的护照呢？ 내 여권은요? 你的护照呢？你的护照呢？你的护照呢？我坐这里，你呢？ 나는 여기에 앉을 건데, 너는? 我坐这里，你呢？我坐这里，你呢？我坐这里，你呢？